好，大家好，我是金源医美的蔡坤源医师，很高兴今天有这个机会，利用中午的一点时间，好跟大家分享一个在临床上我们目前治疗效果都很好，大家接受度也很高的一个疗程。那我们今天主要要介绍的就是贝克脂这个成分。那贝克脂呢，它英文名字叫 Belcara。那它其实它在2015年就通过美国 FDA 的核可，然后在2017年进到台湾。它主要适应症就是使用在我们局部脂肪的雕塑。那它目前拿到的就是美国跟台湾的适应症，就是针对我们双下巴的局部脂肪堆积，那它会有一个很有效的消脂的效果。那我们今天就会利用一点时间来跟大家分享我们这段时间好在贝克脂的治疗经验跟他一些最新的临床应用。那今天也很欢迎大家就是在看直播的过程，如果随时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留言处留言，那我们会就是中间找个空档，然后跟大家回答一下大家的疑问。好，那我们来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贝克脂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好，那贝克脂它其实它主要的化学成分非常单纯，它就叫做去氧胆酸，然后英文简称叫做 DCA。去氧胆酸这个东西，其实在我们人体我们的肠道小肠里面本来就有，那它是经由我们的肝脏分泌胆汁里面有一个叫做胆酸的成分，那胆酸在我们肠道会经由我们肠道的细菌变成去氧胆酸，那这个去氧胆酸就会帮助我们去消化我们吃进去一些比较富含油脂的东西，可以帮助我们消化脂肪，所以我们吃进去的这些比较油腻的大鱼大肉啊，藉由这个去氧胆酸的帮助，就可以让人体消化吸收，然后做一个有效的利用。所以后来我们就觉得说，其实它针对脂肪有这么好的效果，那如果我们把它纯化萃取出来，然后局部施打在我们有一些脂肪堆积的地方，不知道效果会怎么样。好，所以经由一些科学实验室的一些研究，那我们纯化出这个去氧胆酸，然后经由我们注射在我们局部表层的脂肪细胞，可以发现说它会直接把脂肪的细胞的细胞膜破坏，破坏了之后呢，那细胞破掉，那就达到一个消脂的效果。那它会有一个很明显立即，大概在前24到48小时就发生了一个脂肪细胞的分解。那分解之后就会吸引我们体内的一些巨噬细胞来做脂肪细胞的清除。那这中间的过程大概会需要几个礼拜的时间。那细胞清除之后，后续它还会有一些纤维母细胞产生局部的胶原蛋白生长，所以它同样会有一些皮肤紧致的效果。那它因此它非常非常适合用在我们局部脂肪的雕塑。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什么样是一个比较好看的双下巴的轮廓线。好，那基本上因为我们在下巴这个地方其实是有些时候一些疗程比较难做到的地方，我们希望说我们的下巴跟颈部的线条可以有一个105度到120度之间的一个角度，所以如果我们下巴的脂肪堆积太多的话，那个角度就会变得很小很小，看起来来说的话就不会有一个明显的很像一个天鹅颈的感觉。那另外我们下巴到我们胸锁乳突肌也希望有一个90度的角度，那这样的话不管我们在拍照各个角度，那看起来都会很漂亮。好，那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一下，那为什么今天会跟大家特别分享这个贝克脂的疗程？因为我们其实我们说大家都很辛苦，其实我自己也是，我们好像一辈子都在跟脂肪做奋战这个样子，都有时候不小心宵夜多吃一两口都觉得罪恶感很重。那大家传统觉得听到说，我们要针对脂肪做一个比较有效的治疗，或者是就是减脂的话，大家都想到是手术。那手术的话，当然它效果是它的优势是当然就效果快，然后效果也非常的直接。不过毕竟手术它可能手术过程我们会经历一些麻醉的风险，那甚至一些抽脂过后那些局部抽脂留下的伤口的疤痕的一些色素沉淀都是我们需要考虑的地方。那如果我们有一个其他相对我们应用在一些比较小范围而且也是快速有效的选择的话，那其实来说也提供各位在临床上如果有一些局部脂肪需要处理有一个很好的选择。那另外它另外一个优势是在于说刚刚提到的，它在我们细胞发炎过后破坏过后清除过后，它会吸引一些新的纤维母细胞来产生胶原蛋白，
这个胶原蛋白就有帮助皮肤紧致的效果。那有时候我们会担心说，哎，如果手术抽脂过后，因为一下子我们移除了大量的脂肪，那皮肤反而会变得松垮垮的，我们还要用搭配其他的疗程来让皮肤恢复原本的紧致度。那以消脂注射来说的话，第一个它我们一次移除的脂肪量当然是比较温和、比较少量的。那同时配合它有一些胶原蛋白刺激的皮肤紧致，那它整体来说会让整个轮廓线条再更漂亮。那我们也可以根据，因为它藉由精准的注射跟控制我们注射的范围，我们可以非常清楚的帮你规划出你想要改善的地方，然后来针对那边做一些那个精准的治疗。好，那接下来就看一下，让大家看一下效果是怎么样。那上面看到这三张图片呢，是我们体外，就是我们拿一块脂肪，然后藉由不同药剂的注射来看一下它不同药剂在脂肪行上代谢的效果。那在我们画面上最左边的应该是最左边啦齁，就是 DC 这个，就是我们的贝克脂去氧胆酸，可以看到那个脂肪已经被化成像泥状一样，完全没有一个非常明显脂肪原本的形态齁。那可以想象它这样经过贝克脂的代谢过后，它会身体是非常好去做代谢跟清除的。那在中间跟它旁边的PC 齁，是我们甘德健的成分，然后卡尼丁齁是另外一个我们比较传统用来做消脂的成分。可以看到说脂肪的大小虽然也是有缩小，可是它代谢的一个程度跟效果没有像贝克脂那么好。好，再开下一张。好，那一样齁，我们看到最旁边 NS 这个是用生理食盐水去做一个对照组。那简单来说，我们用生理食盐水去做治疗的话，基本上应该不会对脂肪有任何代谢的效果。那可以看到在另外一边 DC 这个贝克脂治疗的一样，就是它的那个整个脂肪已经不成原本脂肪的样子，等于是被打碎跟打散的非常的彻底。那中间我们就算混合了甘德介跟卡尼丁，可以看到它对于脂肪消除的效果绝对没有像贝克脂那么好。那可能它只有它原本可能就是贝克脂的一半不到的效果而已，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在新的贝克脂在台湾可以开始治疗之后，大家的接受度非常的好，因为它的效果好，而且就是一次的疗程就可以让脂肪有一个很明显的清除的效果，那大家也不用那么辛苦，可能会需要重复非常非常多次的疗程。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好，那这个是当初他们在做人体试验的时候的一个测量的结果。那可以看到最画面的最旁边齁，有一个黑白的影像齁，那个是用核磁共振齁去针对我们治疗过的双下巴的脂肪来做一个测量。可以明显的看到上面是还没治疗过的，那下面是经过五次的贝克脂的治疗的疗程。那先看那个核磁共振的影像，可以看到明显的我们在双下巴浅层的脂肪有非常非常明显的减少，而且保守估计其实减少的程度有大概一半以上的程度。那另外请大家稍微可以注意看一下的，就是在上图它一开始还没治疗过的时候，它其实双下巴是有一些局部脂肪的堆积，而且皮肤其实可以看起来皱褶也比较多，相对是比较松弛的。可是经过五次的贝克脂的治疗，它的脂肪减少了，而且可以看到它皮肤也变紧了，而不是我们有时候会担心说脂肪移除过后反而皮肤会松垮垮在那个地方，好像那个美感不够。因为它经由多次的重复的治疗注射，那它随着每次都有一个新的胶原蛋白的产生，所以可以在同时有脂肪移除的过程当中，也同时有皮肤紧致的效果，那这才是我们最终想要追求的美感。好，那刚刚我看一下这边有人提问，好，我看一下。好，刚刚好像有人问说那个它最多一次会可以注射到几 cc。 那以目前来说贝克脂来说的话，在双下巴我们一次最多一次的疗程可以注射到 10cc。 那大部分它其实注射一次就会有一次的效果，那大部分人在接受过2到4次左右的治疗，其实都会有一个还蛮满意的结果。那一次跟一次疗程治疗的时间，当然看我们当初治疗的量，如果你一开始打的量我们抓的比较保守，比较少一点点，大概一个月左右就可以规划下一次的疗程。
那如果当我们一开始想要效果好一点点，我们打的量比较多一点，我们可能打到6 cc、8 cc 甚至10 cc 的话，那我们可以等它完成代谢，大概可以等到一个半月到两个月左右再进行下一次疗程。那接下来就让大家稍微看一下我们几个治疗范例的图片。好，可以看到它其实很明显的，其实我们发现说它其实没有做什么其他的动作，就是只是单纯把双下巴的脂肪消除之后，我们看到它的轮廓线其实变得更明显。轮廓线明显之后，脸其实会看起来，你可以左右对照，脸看起来就变得比较小一点点。脸变小了之后，整个五官，尤其中轴的鼻子五官看起来会比较挺一点点。好，那其实很神奇的，我们只是改善了双下巴的脂肪，让轮廓线变得比较利落。那整体来说，对于整个外在外观的差别就差很多。好，那这是侧面图片，也可以看到它这个其实原本它好像没有一个很明显轮廓线的感觉，直接脸就连到它的脖子这个样子。那在做了那个贝克子的注射之后，那整个轮廓线利落出来，那一样好像脸看起来就没有那么的就是负担那么重的感觉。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跟大家介绍一下适应症外置使用。那以目前来说，在美国或在台湾，贝克子它政府所合可的适应症就是治疗在双下巴的地方。好，那这其实全世界都是这个样子。那可是既然因为它的在双下巴的治疗效果这么的好，所以但不管是顾客啊医师都会想说，那它是不是也可以用在其他一样有一些脂肪堆积的地方？那因为美国它在2015年就上市了这个就是这个产品。所以他们后续在大家累积足够的治疗经验之后，开始陆陆续续有一些研究来分享说，我们把贝克子用在其他地方，那包括我们之前大家都会很在意的，像我们的副乳，然后嘴边肉，大腿啊，腹部啊，腰啊，蝴蝶袖，有一些局部脂肪堆积的地方。那其实以目前来说，虽然它没有经过非常严谨的大规模的就是像最近大家知道疫苗嘛，它做人体实验其实都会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不过它大概都有累积了几百例的治疗案例。那目前来说，其实会认为说贝克子在治疗这些地方都是非常的安全而且非常的有效。那只要经由合格的医师专业的医师评估你局部的地方也有适合治疗的空间，那配合精准注射的剂量跟深度的话，那基本上都可以达到很好的效果。那因为到最近夏天，虽然说可能最近才刚刚解封，好像有一些海滩啊户外可以慢慢去了，有时候穿泳衣的时候啊，那个有一些不好看的肉肉就会这样挤出来啊，或者是大家常常困扰的马鞍区肚子啊腰啊然后侧腹都是有贝克子治疗的范围。好，那这就是截取一些国外期刊上面看到的图片那跟大家分享一下。刚像这个就是副乳的治疗，然后侧面看又下一张，好，下一张我们侧面看又更明显。我们就穿内衣，有时候我们运动穿运动内衣啊，或者是做瑜伽的时候一些瑜伽服，那侧面挤出来的一些局部脂肪的话，其实就是不好看，那我们可以局部做一些治疗。那一样，这是背面，背面我们穿泳衣、穿内衣的时候，会有一些，在靠近腋下区的一些脂肪堆积。好，那另外有人在意，就是有时候我们脚伸直的时候，在膝盖上方，也会有一些局部的脂肪堆积，看起来好像就是那边有一小坨肉肉的感觉。那这边也是有贝克子治疗的空间。好，那甚至眼袋眼袋有些大家想到，眼袋好像都只能靠手术去做治疗其实它也是算是一个皮肤表面的浅层脂肪，但因为它比较靠近眼周的关系，周边其实有一些重要的构造器官，所以并不是每个人都一定都适合做眼袋的治疗，还是要经过有医师评估。不过也是有案例分享过，它针对眼袋做一些注射的治疗。好，那接下来说既然它是这么好的疗程，大家都应该都蛮心动的，可是还是有一些不适合治疗的状况。那第一个当然怀孕跟哺乳期的妇女刚刚好像有人问说哺乳可不可以打，那基本上这边不适合的原因是因为他们那时候在做临床测试的时候，其实就没有把这两类的人收入到就是研究的目标，所以他并没有办法告诉我们说这两个人大概可不可以做施打。不过在基本上怀孕是绝对不建议。那哺乳期的话，因为我们想贝克子这个成分其实是人体本来就有的东西，而且它在经过局部注射之后，其实
它很快就被人体就是代谢吸收掉了。所以哺乳期的状况，因为有些人可能产后哺乳期会拉得比较长一点，甚至喂一整年的母奶都有可能。所以这部分的话，其实再跟医师做一些详细讨论，我们可以如果真的还是非常非常有意愿接受贝克子的治疗的话，我们可能先以局部少量的方式来做，那这当然也是会有一些讨论的空间。那第二个是绝对不适合，就是注射处有感染，我们有一些正在发炎化脓的痘痘啊，或者是在下巴区比较有容易有一些毛囊炎的状况的话，那可能要先把发炎感染治疗过后才可以。那当然第三个点，过敏就绝对不行。那过敏的话，那因为这可能就是要注射过才知道，就是你可能接受过之前接受过贝克子的疗程，可是发现有过敏的现象的话，那它当然就不适合再重复做疗程。那其他当然你本身身体状况处在一个比较不稳定情况，有一些心脏病啊，然后肝肾功能不好，然后一些重大疾病，自体免疫疾病的话，那当然也比较不适合做治疗。好，那这边刚刚还有人提有问到一些注意事项，因为大家都很在意。好，那我看一下几个问题。好，那有几个问题就是有人问上眼皮，上眼皮的泡泡眼的话，它其实那个泡泡眼主要可能不是因为皮肤表面的表层脂肪造成的。那而且它在上，尤其在上眼皮它更靠近眼眶眼球的地方，大概基本上它比较没有贝克子治疗的空间。那它还是可能要经由一些比较偏手术的部分来处理这局部的脂肪。那打贝克子丸会不会肿或者是会淤青？那基本上因为它会有一个直接的脂肪细胞的破坏，所以会有相关的发炎反应是一定会有的，包括红啊、肿啊，然后热啊、痛啊都会有。那局部的一些血管破裂或者是神经的一些影响，大家都可能会看得到。那它的好处是因为它是效率比较好的，所以我们其实一次做了注射的剂量大部分人都是落在 4cc 上下，所以越少剂量的注射其实产生大范围淤青的几率其实就相对会比较低一点点。那目前临床治疗经验大概就算淤青大概也都是5到7天左右就可以恢复的。那后续可能会有一些神经麻麻刺刺的感觉，可能大概几个礼拜的时间都是可以完全恢复的。好，那我们看一下，那另外还有一些问题，我就这边先跟大家就是回答一下。好，刚刚注意事项就是淤青是非常正常，因为我们脂肪区本来周就会有一些血液循环，那在发炎破坏的过程有一些淤青的状况是正常的。那一样我们就是简单的伤口照顾，跟我们有时候可能打完肉毒其实差不多，不要去晒太阳，不要去碰到热，注意防晒。然后伤口其实就是几个针孔的注射点，然后基本上其实在1到3天内就会很快的恢复。好，那最后第一个我们施打后多久可以看到成效？那刚刚大部分人平均的状况大概前面比较辛苦的就是前面72小时，我们一开始会有一个比较很明显直接的脂肪细胞的破坏，那所以那些发炎感觉大概在前24到72小时会比较明显。那发炎过后之后开始进入清除期，那清除期大概会是在1周左右开始，那有配合会伴随着一些胶原蛋白的刺激跟增生。那效果的话最快最快大概1个月左右就会有一个初步的效果出来。那当然如果你一开始打的量比较多，我们代谢的脂肪区域范围比较大的话，那我们会多等待一点时间，大概1个半月到2个月左右会有一个初步的评估的断点出来的效果。那一次疗程会需要施打几次呢？以双下巴来说平均大概是2到4次左右，那可是这其实没有一定，就其实看你改善的程度。如果打了一次其实都觉得效果很好，已经有达到你的需求的话，你就不需要再做下一次的疗程了。那注射完肿胀会很严重吗？那基本上我们目前贝克子它其实在注射剂量都是传统消脂针可能是1/3、1/5左右，那我们注射进去的液体量越少的话，当然肿胀就会越轻微。那大部分人目前客人反馈的状况大概肿胀大概是前3天会比较明显一点，3天过后之后其实就慢慢恢复到治疗之前的那个就还没治疗前的那个肿胀的状态这样子。
那效果呢，其实我们可以说它因为脂肪细胞破坏了，然后代谢清除了，就是其实算是永久型的。那这局部治疗过脂肪细胞也不会再长回来。那当然它后续可能随着你热量的摄取，它可能会有其他脂肪细胞在变大，可是我们已经治疗过代谢过的脂肪就一去不复返，其实这是很吸引人的地方，所以我们可以说它其实算是一个永久型的一个治疗。好，那最后就是任何肥胖部位都可以靠消脂针来达到消脂的效果，因为大家也很心动啊，因为有这么好治疗效果的东西，那我是不是我全身的脂肪都可以来打一轮这样子。那第一个重点还是消脂针它还是针对皮肤表层浅层的脂肪才可以，皮下脂肪才可以。那我们有些比较深层的脂肪，好像是我们脸上其实有一些深层脂肪跟浅层脂肪，那只有浅层脂肪才适合做治疗，那深层脂肪是不建议用消脂针做治疗的。那身体像是我们知道有时候肚子啊，其实有些是内脏脂肪，那也没办法用消脂针来做治疗，那只有我们捏，其实简单来说我们捏得起来的就是浅层的脂肪，然后足够的厚度，那才有办法靠消脂针来做治疗。那一样，就大家有问好几个，就是，基本上，我们虽然说一开始有提到，贝克脂消脂针跟手术的比较，那其实这两个都是很好很有效的一个疗程，那端看你需要想要治疗的地方。那通常其实我们范围越小，然后越局部的地方，消脂针的优势就越大。那你当然你的范围越大量越多需要处理的话，那手术的价值就越高这个样子。那以副乳来说的话，以目前其实大部分人面临它也是属于比较小而且是局部的脂肪，所以我觉得它用贝克脂来治疗其实会有蛮好的效果。那痛感来说的话，那第一个因为刚有提到我们注射量其实比起传统来说少非常非常的多，那过程中我们可以配合一些麻药的处理，然后冰敷的处理，那治疗的速度也很快，大部分其实都可以在3到5分钟之内就完成你一次的疗程，所以基本上不会太辛苦的时间。那另外有一些局部的地方只要我们有捏起来，有一些局部包括我们的大腿啊、小腿啊、蝴蝶袖、拜拜袖其实都可以。那它的应用范围就是其实非常非常的广。那其实评估的方式也很简单，就是它会有一个固定的比例来做一个评估。其实来诊所让医师评估，我们可以先跟你确认你想要改善的地方。那改善的地方，我们先评估那边的脂肪厚度够不够厚。够厚的话，我们会觉得它是可以有消脂针治疗的空间。那我们来先可以帮你圈定一下我们想要治疗范围的大小。那其实它一瓶2cc 的消脂针大概就可以治疗10平方公分的脂肪区域，我说面积我们不讲厚度，我们讲面积，就是大概是一瓶2cc 的消脂针可以治疗10平方公分所以其实很简单，就看你想要治疗面积的大小，那我们看你就需要几 cc 的消脂针，就是非常的简单明了。你要多打也不帮你打因为多打的话超过那个建议的剂量的话效果不会更好，而且可能会增加比较不好的副作用所以这部分的话其实很简单单纯，那我们其实都可以来现场做评估。好，那基本上我们应该今天分享的内容就差不多到这个地方，那谢谢大家聆听。那如果针对贝克脂还有什么相关问题，也可以后续再留言去留言，那我们可以在那边为大家再做解答。好，那谢谢大家，拜拜。